最满意她的屁股，赖琳恩靠 Cosplay 拴住老公。女神赖琳恩今天22日下午担任内衣品牌的一日店长，她身穿低胸爆乳白衬衫，露出性感黑色内衣，笑说应该不会走光。女神赖琳恩现身担任内衣品牌一日店长，她脸蛋稍显圆润，由于裙子过短，胸口又大方敞开，什么防护措施都没做，上下都接近走光边缘，让人眼睛不知该看哪才好。不过个性大辣辣的赖琳恩根本不担心，笑主说应该不会走光。